原标题：十大元帅、十大大将、开国上将各省数量排行榜，有你的家乡吗？1955年，中国人民解放军实行军衔制，从1955年至1965年间，共授予或晋升10名元帅、10名大将、57名上将、177名中将和1360名少将。这些将帅曾做出重大贡献，因此被人们称之为开国将帅。至2017年12月20日，目前尚有21人健在，而中将及以上级别则全部逝世。由于开国将帅人员较多，这里先统计上将以上级别的人员数据。十大元帅各省数量排行榜第三，湖北占一个，林彪；第三，广东占一个，叶剑英；第三，山西占一个，徐向前；第二，四川占二个，朱德、陈毅；第二，重庆占二个，刘伯承、聂荣臻；开州、江西解放前属于四川；第一，湖南占三个，彭德怀、贺龙、罗荣桓。十大大将各省数量排行榜第三，海南占一个，张云逸；文昌县之前属于广东省；第三，四川占一个，罗瑞卿；第二，湖北占二个，徐海东、王树声；第一，湖南占六个，粟裕、黄鹤成、陈赓、谭政、萧劲光、许光达。开国上将各省数量排行榜第五，贵州占一个，杨志成；第五，海南占一个，周士第、琼海之前属于广东；第五，内蒙占一个，乌兰夫；第五，河南占一个，许世友解放前属湖北；第四，安徽占二个，李克农、洪学智；第四，广西占二个，韦国清、李天佑；第四，山西占二个，董其武、赵尔陆；第四，辽宁占二个，吕正操、周桓；第三，陕西占三个，李达、张忠俊、严红艳；第三，四川占三个，张爱萍、傅钟、陈伯钧；第三，江西占三个，萧华、赖传珠、陈其涵；第三，福建占三个，杨成武、刘亚楼、叶飞；第二，湖北占14个，韩先楚、郭天民、周纯全、陈再道、王平、刘震等人；第一，湖南占19个，萧贺、王震、邓华、李涛、傅秋涛、彭少辉、甘四奇、宋任穷等人。备注：由于全国解放后行政区划变化的原因，一些将军的籍贯也存在双重之说，在这里按现有的行政区划来分别。你的家乡出过哪些开国将帅？来源：青史悠悠。